波音公司表示，未来20年，全球对波音客机的需求量将达到48000亿美元。亚太地区的航空公司将需要增加12820架客机，价值1.9万亿美元。波音预计，2032年亚太航空公司的机队将增加到将近15000架。波音公司营销副总裁兰迪·廷塞斯星期一在新加坡航空展开幕前说。未来20年，亚太地区将是全球最大的市场。我们预计每年的客运量将增长6.3%，货运量增长5.8%。根据这种涨势，亚太地区将需要近13000架飞机。他还说，未来20年亚太地区的机队将是现在的3倍，从2012年度的5090架增加到14750架。波音公司预测，亚太地区的客运航空公司将主要依赖单通道客机，比如新一代的737。单通道飞机将占这个地区新客机数量的70%。廷塞斯说，在这个方面，波音将受到中国公司的挑战。It's also a market where we see biggest demand. 中国是737这类单通道飞机的最大市场。中国商用飞机公司主要向市场推出单通道飞机，这不是偶然。廷塞斯说，虽然波音公司的梦幻客机有设计隐患，可波音公司仍然是同行业当中最可靠的。新加坡航空展从2月11号到16号举行，是对亚太地区航空公司胃口的一个考验。去年11月，杜拜航空展成交额为2000亿美元，预计今年亚洲的买家很难与其相提并论。美国之音叶凡华盛顿报道。